情话多说一点，想我就多看一眼，想念多一点点，让我能真的看见。怎么能让徐巧芯专美于前？民进党立委高嘉瑜可是王心凌女孩的开山始祖。后白少说一点，想为你不止一天，这一天让我心甘情愿爱你。特地南下辅选同党籍的市议员候选人高嘉瑜，感染南台湾的热情魅力，当场尽情大展歌喉。有一个美丽的小女孩，她的名字叫做小薇。每次我自己开口，我自己也都会吓到说，说啊，那你唱歌真好听啊，录来录后听是不安怎？我觉得大家现在都在学我唱歌，那因为唱歌我算是这个开山始祖。开嗓高唱小薇，只是高嘉瑜五月份确诊后至今嗓音还是有一些沙哑，但他还是自豪表现一级棒。所以我觉得徐巧芯唱爱你，还这个跳舞哦，当然这个精神可嘉啦，但是我跟我比起来还是差了一点点。我想在音色还有音准上面可能都不如我，因为毕竟王心凌跟我是同时期的，所以我是从小唱王心凌的歌长大的。好听好听，我一个啦。一路又唱又跳，高嘉瑜辅选出奇招，冲声量冲人气，输人不输阵。寰宇新闻陈彦威、杨格、高玲锦台南报道。请订阅、按赞、分享寰宇新闻 YouTube 频道，并开启小铃铛，及时掌握全球时事与最新趋势。